装松木的时候，第一个木头要装到最前面去，尽量摆好一点，然后把漂亮的木头往前面装。摆直开车之前，先把插杠给它装好，以免木头往后溜。插杠比较重，尽量用机器装，这样员工就不用那么累。选择相对语，够长的木头放在插杠的后端，太短的先留出来，等下放到中间就好。放木头一定要放平，两边要对齐。由于前面是上坡，所以我把木头往前装，把木头压实，两边打平，第一轮木头就装好了。按照这个顺序，继续装第二轮，直到装满为止。